现代台语版圣经，提摩太前书第4章。圣神明明讲，伫后来的时期，有一寡人为背信，去趁未许人的邪灵甲鬼神的教示。即款的教示是对欺骗者的白贼来的，因的良心已经互魔鬼用浮红红的铁印误记号。因禁止芥菜，禁戒一寡食物，就是上帝创造要互信佮明白真理的人用感谢来领受的。因为上帝一切的创造拢是好，若用感谢来领受，就无半项通拒绝。通过上帝的话，甲人的祈祷就诚做圣。你若将下面的事教示兄弟姊妹，就会对所信的信息甲所顺趁健全的教示得到培养，诚做基督耶稣的好册用。着拒绝粗俗甲空洞无影者的传说，为着敬虔的生活，着继续操练家己。操练身躯有淡薄利益，毋过敬虔对逐项拢有利益，因为有现今甲将来活命的应允。即句话通相信，值得完全接受。为着即个，咱出力着磨，因为咱的仰望在伫真活的上帝，伊是证人，特别是信的人的救主。你着将遮个代志甲因劝勉甲教示，毋通因为你的少年互人看轻，着伫讲话、行做、疼心、信心、纯洁，做信徒的模范。着伫宣读圣经、劝勉甲教示，直到我来。毋通忽略你所领受属灵的恩赐，就是通过先知的信息甲长老团的hand手赐予你的。遮个代志，你着专心致意去做，互众人通看到你的进步。你家己着谨慎，你的教示嘛着谨慎。遮个代志着坚持去做，安尼做会救你本身甲听趁你的人。